迪特可能是通过什么途径，那伪造人民币啊？这次来上海，我押运了40辆倒计车，只装了4亿人民币。这个兑换完金元券以后，人民币在流通量明显不足。我们启用了国民党中央银行造币厂，印制人民币，所以造假的人完全有可能用同样的机器制造假币。那看来这次的假钞。 是很难，上海刚刚推广人民币，老百姓对他也不熟悉，普通人拿到假币以后，确实很难分得清，这也给了造假者以可乘之机。某位，时间紧，任务重，我最关心的是，我们还有多长时间？据我们测算，不出1个星期就会造成通货膨胀，这还是在舆论没有引爆的前提下。 纸币的流通途径五花八门，因此假币的溯源确实很难。不好意思啊，各位领导，我有一个不成熟的想法。你说，在上海，什么事情都离不开生意，他们做假币也同样是一门生意。如果我们能打入他们的生意链，跟他们其中的一些环节产生联系的话，那我想。 离找到这个源头也就不远了。你的意思是，以毒攻毒，我们也犯假币，跟他们唱对台戏、对着干，这样的话，他们可能会找上门来，迟早搭上线。我就是这意思，这不太合规吧？各位领导，你们看这样行不行？为了让他们相信，可以带一部分收缴回来的假钞，在上面做好记号，那等到时候破案了。 再把他们统一给收缴回来。那要做细，就得做全套。我申请做一份仿制铜板。老魏，你有什么建议？我觉得小林同志这个建议很好。造假币者见着公安就躲开走，但是见着同行，很有可能会找上门来。俗话说，不是冤家不聚头嘛。好。 出其不意，反而能把他们打一个措手不及。事关重大，我要向军管会申请，争取1周之内，在消息传播之前，找出制假的源头。林老板这是什么意思？我可是正经生意人，你这买卖我们做不了。送客。看来田老板还是有顾虑。再不走，我们可就报警了。那我也不怕告诉你，田老板，我们。 就是定制造生意行情的人，我凭什么相信？铸币铜板，林老板，好商量，这生意啊，我们接了，咱们合作愉快。 合作愉快，慢点，林老板慢走，慢走啊！给胡经理打电话。是。哎呀，专车、司机，还有这么多钱。 就差根大雪茄了，虎子，你说我跟那些大老板有什么区别吗？你也太不靠谱了，那么多钱咱追得回来吗？等破案之后肯定能追回来。说我不靠谱，那要不然去下家公司，你来当老板，我来当司机嘛，行不行？哼，放心吧，我们把这些公司都转一遍，肯定有人会找上来。 胡子。
如果他们发现这铜板是假的，咱们的戏就唱不下去了。你带着他先走，剩下交给我。不行，太危险了。走，走，注意安全。大哥，大哥们，别别开枪啊！干嘛呢？这是大哥，啊！哎，等等啊啊！走，哎走，哎呀，那都是道上发财的兄弟，大家都是从我找钱嘛。我有的是钱，你们干嘛？盗去哪儿啊？你老板是谁？什么老板？你是老板？你们啊，你们老板是谁？丁维摩，朱红。丁维摩，上海就没听过这号人物。我们生意做的偏啊，我老板本来是山东的，一路给共产党撵到上海来，你没听到过不稀罕。那你们的假钞生意平时都是怎么做的？大哥，我先要说了就真活不了了。好，送江水虾饺。什么？不给力！什么？什么？先生，哎，你们干嘛？喂，放开我！我说还不行吗？说，我老板不知道跟谁合作，弄了一套绝世的人民币铜板，就光这个月机器一亿，每天几千万。我和我那个跑路的同伙，就是他招来帮他花钱的，可是钱太多了，这怎么花都赶不上机器印的速度啊！他现在还在找人呢。我真不知道哪儿得罪您了。但您要是想搭伙，我这边都是能说上话的。只要您留我一条小命，我们可以一起发财的，大哥。啊！你们卖钞票什么行情？量越大价越低。量一千万的货，我们付两千，只要跟我们合作，出去我还能赚两倍多。而且这个钱完全看不出来是假的，一行都看不出来。你要是不相信的话，你们刚抓我过来的时候我还剩了钱，你们可以拿去查一查，验一验的。疼！这么好手艺啊！还能找到你们这种没有靠山、没渠道的小次佬合作？我大哥就是想看两票大的，是共产党早晚能查到的吗？到时候我们就转战到南方，反正只要这机器在，我们在哪儿都能印的嘛。去！机器在哪儿？这我就真不知道了，大哥。来源呢？来源总会知道吧？这来源老板跟你瞒得死死的呀！我们这是生产一块，分销一块，我只管分销，其他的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不骗你们啊！田老板吗？是田老板啊？咱不是要合作的吗？你帮我说说话呀！抓我是什么意思啊？可以啊，枪法有长进啊。你也可以啊，病危魔诸侯，亏你想得出来。这幸亏我看过这本书，要不也被你忽悠了。哎，你就不怕他们看过啊？那帮都是些文盲，能识几个字啊？零件没打坏吧？哎，我试试。哎。接着，没错。你现在回头，也许还来得及。
我回不去了。你知道我手里有太多人的血，你今天还救了我，说明你还是原来那个你，你没变过。伟子，你相信我，一定有办法的。 凯翔，滚！你叫林少，少白，秦老。这位是陆正阳，是我在公安局的领导。秦老先生，好，秦老。 我们这次过来是想麻烦您帮我们查一个小帮派。不来。只是上海的帮众有几十万，除了青红大头，各地堂口山门大大小小的加起来有600多家。我说的是有鼻子有脸的啊。我们找的这帮人，应该是老红帮出来。我听过他们的切口，他们管黄金叫地鼠。 白银地龙，枪毙升堂。这是老一辈红帮的切口，但他们有一句话我没听过，叫"送江神虾饺"还是"江神送虾饺"。他们一说完这句话，就有人上来捅我。你撩起来给我看看，这是铁钩刺。 怎么了？还有哪不舒服？我刚坐太久，腿麻了，就知道你小子能跑。<笑>把你肚子挑开，把石头灌进去，再沉入江底，这不就是虾饺吗？虾饺，秦老先生，这是确定了。 手勾帮戴月清，当年她是个小姑娘，所有的人都敬着我，怕我，唯独她敢邀请我跳舞，所以我当时看她就不是一般人。谢谢。跳完舞之后，她就跪下来，磕头叫我干爹。后来我听说她丈夫在一次械斗中死了。 他成了寡妇，他后来能把这个手勾帮重新聚起来，还当上老大，有点手段。肚子上的伤，不用再去看看。没事儿，我这好的差不多了都。 不是，怎么了，老陆？ 你有话就说嘛。手勾帮的铁钩都抵在肚子上了，你是怎么逃出来的？骗着他们说我是伯劳的人。他们就没找人核实？找了，当然找了。不过还好，他们找来的是新人，我就给糊弄过去。你说这特务也要纳新的啊？ 是徐妹吧？
除了他，不会再有人会帮了你。我没想瞒你，哥。这次要不是许巍，我不可能逃出来。你看，他这也属于立功了嘛？他现在老婆还在特务手上。 到这个份上，他还是身不由己嘛。我提醒你，不要感情用事，我知道。许巍确实做了很多错事，但我总觉得他还有救。你这恐怕是一厢情愿。一厢情愿怎么了？我愿意。 林少白，你心里不是不明白，许巍之前跟着的是王立群，王立群死了，后来杨辉也死了，照理说他早出来了，可他还是在继续从事假钞的贩卖和制作，他是彻底跟伯劳那个组织绑定了。假币案的背后，都是同一只手在操控。你放心好了，老罗，下次见到他，我肯定亲手抓他。 是吧？都凉了。戴老板，今天什么情况您也看到了。您就算不考虑自己，也考虑一下下面的弟兄们吧。你是想要他们挨枪子儿，还是能够好好活着过日子？这都在您的一句话。您也是当老大的人，怎么选择？ 您痛快点。看来戴老板是不想在这儿说，那只能回公安局里慢慢说了。罢了，我认了，我可以配合，但是你们保住我。 和我那些兄弟们的命，否则我就咬断自己的舌头。我保证你们半个字儿也查不出来。戴老板的要求我们会考虑的，但是都得回到局里搞清楚事情以后，我们才能答复你。请吧。你们想抓住伯劳？伯劳？ 你在说什么呀？我说什么，你应该清楚。你让秦月约我，又让我好好配合，不就为了挖出他吗？你清楚就好。那你们一般是怎么见面的呀？见他很难，你也知道街头的规矩。都是他找我。不过我们倒是约好了，这两天会见面。 什么时候？在哪儿啊？明天上午8点，海市城。好，不见不散。明天见。后天，深约色教堂，但我觉得我还是要提醒你们，我身边很有可能有他埋下的眼线，如果你们把我带到公安局，一旦走漏了风声，想要抓他。 就难了。那你想怎么样？像平时一样回家，当一切都没有发生过。你们可以假装是秦爷的人跟我回去监视我，只要平安的度过今天、明天，你们就能抓到他。戴雨清，负隅顽抗，只有死路一条。 叫你的人把枪放下！你在说什么？我可以放下枪，但你要保住我这些兄弟的命。他们都是穷苦人出身，
否则谁也别活着出去。新政府的政策，戴罪立功可以宽大处理。我信你。老大，老大，都放下！是我戴月清，对不起兄弟们。上。闪开！老大，老大，快走！老大，走啊，走！若水，人跑了，跟我回去。给老子放下！说说假币厂的情况吧，这可能是你争取宽大的唯一机会。宽大？怎么宽大？我犯的罪可枪毙好几回的，你们想怎么判就怎么判，至于其他的我一概不知道。戴月清，你老实交代。你很急吗？我不急，我有的是时间。怎么样？我去学生家里核实过了，郑兰婷没有撒谎。但在那个学生家，可以清楚看到教堂。为每一步行动找到合理的表面理由，是做特务的基本要求。那如果他真的有问题，现在放他出去，他肯定会想办法去让特务转移假币厂。我已经交代过刘干事了，让他尽可能的拖住他。现在对戴月清要尽快突破。拿到假币厂为止，我们也没时间跟他耗下去了。当时在戴月清家，我找到一张小孩照片，我觉得能作为突破口。你是说戴月清撒谎了？真像。像谁啊？像他爹。这个戴月清藏得够深的。哎，这个孩子就是当年水河帮和手沟帮火拼的时候生的，他爹就是那年火拼死的。
戴月清是把水河帮斩草除根，私藏了这孩子，用心良苦啊。那秦爷，您能帮我们找到这孩子吗？我们青帮找个人不难，不过少白，祸不及子孙。你们抓了戴月清，还要找这孩子不成？我们赶到圣方济中学的时候，老师告诉我们，殷隼刚刚来过，同样也是以公安的身份，拿到了孩子的地址。撒谎！如果我真的有这么一个孩子，被殷隼知道了，伯劳大可以拿这件事情来威胁我。手勾帮对他还有用，他没必要杀我，对吗？那就只有一个可能，殷隼向伯劳隐瞒了这个消息。你告诉我，他为什么那么做？殷隼是我的兄弟。他可能一时动了恻隐之心，因为他也马上要当父亲了，他的老婆孩子都在伯劳的手上。不过也有另外一种可能，他想利用这个消息跟你或者跟伯劳来谈新的条件。我们现在可都不能保证他什么时候就会把这个信息告诉伯劳了。只要敢动我孩子，做鬼也不会放过他。我们只会保护你的孩子，但是只有抓到伯劳，你和你的孩子才能真正的安全。戴军，假币厂的位置到底在哪儿？普陀区新福里46号码头。等等，我孩子是不是已经知道他母亲是个大恶人？我们没有打扰他，也没有告诉他你的任何信息。他知道自己是被领养的，但是在他养父母的故事里，他的亲生母亲是一个很完美的人，是一位牺牲在抗日前线的战地女医生。戴月清，希望你真的能好好配合，将功赎罪。或许你跟童素素可以正大光明的见面，再也不用东躲西藏。上云，好，走。哎，即刻上云。
老陆，雪月出现了，主任，弟兄们都到位了，他为什么不现在进去把他给抓了？等等，这乱起来可能会伤到林少白。今天就我一个人，你是怎么查到这儿的？既然被你查到了，那这个身份也没什么意义了。这是你最后的机会了，只要你跟我回去自首，你还能活命。相信我，鬼子。用一滴笔墨点燃苍穹。给我站住！在黄昏之后，破晓之中，别他妈逼我！当光影交错，上班。反方向行走，两手空空，平静汹涌。从四年前，信念在风中一边走一边游。我老找不着我开始，我的命就不是我的。我不相信你会开枪。当回忆忘的背影。